一架飞机平稳地降落在机场。然而非常诡异的是，不论地勤怎么敲门，里面却始终都没有人应答。男人轻轻一拧，舱门竟直接自动弹了下来。George, what's going on here? There isn't any luggage. 男人神色凝重地走出舱门。Come in here and check me out. 只见整个机舱内空空如也，竟然连一个人影都没有。俩人吓得汗水直流，彻底慌了神，一时间都不知道到底该是先去报警，还是回家找妈妈。而一场多次反转的真假大戏也就此展开。很快，联邦航空调查员拍马赶到，探员警告他们小心自己说出的每一个字，他只想听事实，不要任何个人猜测。做推理和分析的只有自己。从事航空悬疑调查20多年来，自己至今可从未失手过一次。首先接受询问的就是地勤，他表示飞机起初没有任何异常，完全按照自己的指挥，并且准确停下。但当被问起到底有没有亲眼看见飞行员时，他却支支吾吾，语无伦次起来。随后从机场调度员那再次没有得到确定的回答，他表示自己只是看见正副驾驶在调度室签完字后走了出去，并没有亲眼目睹他们走上飞机，但他俩确定就是这架飞机的驾驶员。眼看探员对着飞行员的名字突然在原地卡住了壳，机场指挥员坐不住了。 Both of them. Sober, reliable, the best men. I'm not casting any stones, Mr. Bankston. It's just that the names are so familiar. 初步询问结束后，探员自鸣得意地对着指挥员和公关说道：“无能让你们这回可摊上大事了。但好在有他这个20多年都没失过手的超级神探，哪怕是飞机散落在方圆百里的一根螺丝，他也能给查得明明白白。” But it's always something, and that something always shows up. 但公关提醒他，这可是飞机失联，不是什么普通的坠机。 An airliner couldn't land that perfectly with nobody controlling it. There has to be an explanation. 众人连夜来到飞机前寻找突破，七口八舌下开始了各种无法自洽的推导。媒体舆论的压力，还有亲身经历的灵异后怕，搞得大伙是心急如焚，脊背发凉。很快，敏锐的探员就发现了异常。难以置信的是，直到现在，机上100多名乘客的亲属竟然还没有任何一个主动前来询问飞机的下落。更令探员吃惊的是，这些乘客的名单和飞行员一样，都好像之前在哪见过。他径直跑进机舱，这一排排棕色的座椅，显然和地勤人员刚刚描述的蓝色不符。而旁边的指挥却告诉他，自己明明看见的是红色。接着，探员又让大家依次念出机尾的编号。果不其然，每个人说出的结果全都不一样。 10-6-7-5-8-8. Hey, Robbins. 10-8-0-4-7-5-8. 此时，探员终于露出胸有成竹的微笑，因为他很确定，大家正经历着某种类似催眠的群体暗示。当有人开始提起了在机库里有一架今早已经降落的此类型飞机，然后所有人的脑海里就勾勒出了另外一架相同的飞机，但其实它根本就是不存在的，而具体细节是没有统一描述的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大家对座椅颜色和飞机编号的回答却会各不相同。 Don't you understand what I'm trying to say? This particular aircraft doesn't exist. 众人一脸懵逼，都觉得探员是不是疯掉了。而此时唯一能证明孰是孰非的方法，就是身体力行以身试法了。探员让地勤去发动引擎，因为如果这架飞机是想象出来的，那引擎和螺旋桨也是，所以我把手伸进去也不会有事，否则以后我老婆就交给你们了。在众人紧张的注视下，探长一点点将手伸了过去。然而在即将触碰的一刹那，飞机瞬间凭空消失。就当他兴奋地想宣告自己获胜时，身边的机场人员竟也如幽灵般一个个化为乌有。 只留下他像是自导自演了这一切。探员一路呼喊跑进了指挥中心，然而大伙却表现得今天从没见过他一样。You're Sheckley, aren't you? Aren't you Sheckley in the FAA? 面对探员的质问，指挥员告诉他，今天机场的所有飞机都是正常起落，并没有发生任何异常。探员夺过公关手里的报纸，上面的新闻确实也报道了，这架飞机今早已经成功降落。How could that be? You never missed a flight 107? 这时，指挥员终于恍然大悟，原来探员一直苦苦询问的那架飞机，并不是今早的这个架次。早在10多年前，机场确实发生了一起相同架次飞机失踪事件，而当时的调查员也正是他，并且那架飞机的失踪，至今还都是一个谜。Never been licked on the case yet. Never. You've always found the causes. Always.